那我看到这个影片，你们家来讲的话，做家事的比重大概是7左右，洗衣服、晒衣服、洗碗，还没有，他才没有。能堵就堵这样。对家事过，家事过。他遛我是衣服要把它洗好，然后地板要把它给拖好。没错。这不是怕我为了家庭的和谐，我会帮你洗。所以你没有带进去。没有，对，完全很自然。冬天洗碗真的是超冰的，对吧？你看我的手，你看裂开了。我就是那种比较有洁癖的，就洗完之后他觉得这还有一点油，但他还是觉得不合格。我会重洗。他每次洗完碗就跟打仗一样。我只要洗完碗，我这个腰就是超酸的。腰会痛啊，我不会痛。但是后来他也会跟我讲说，你看我的沾到那种清洁剂的手背变得很粗糙。尤其他每次问的时候，可能都有在看 NBA 的时候，假答应哦，好，我等一下弄。但他们那2个小时就等不及。我看他在那洗，我就心头一喜，又省了一次。不做家事当然最好啊。哇，录下。算盘准备好。你可以当做这个镜头录一段话给他吗？好。老婆，谢谢你一个人，又要做饭又要洗碗，非常辛苦。洗碗这个部分我会帮你洗得干干净净的。家事的部分啊，所以我就继续由我来做，没有问题。有台洗碗机的话，是不是太好了呢？那就交给你去搜寻哦。谢谢你，老婆，我爱你。你吃完之后放着就好，放着我洗。你说的哦。吓死我！换谁洗？64是怎么回事？你算数不好？有了，给我点面子吧，好吧？原来我今天不是拍广告，是上整人节目。Bosch 洗碗机90天满意保证，不进则退。Bosch, invented for life.